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am， 欢迎收看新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。这次我们来到了维州高地东部的 Snowy River National Park， 也就是斯诺伊河国家公园。国家公园内的河谷是维多利亚最深的河谷，这里的越野小道大多又长又窄又陡峭，一直延伸到麦基洛普斯桥。你看远处的山真的很漂亮啊！对，那个咱们就要进那个山里面了，一会儿。跟我们一起露营在有沙滩的斯诺伊河畔，呼吸着雨后森林里的新鲜空气，穿越又长又窄又陡峭的山间小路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如果你喜欢越野，喜欢露营，赶紧订阅我们的频道吧！哇，好香啊！如果你想购买专业越野车改装件与奥实露营装备，那么赶紧来我们淘宝店看看吧，在店铺下搜索“四驱探险”就可以找到我们了。各位早上好啊！我们今天早上睡得比较迟一点，因为昨天都比较辛苦了。那位大厨在做他的早饭，我们看看今天早上吃什么啊？这个很有意思啊，在底下堆一个炭火就可以直接烧了啊。对，你这个是个盖子是吧？对，我用锅的盖子，当平底锅可以用。聪明的想法。就是煎这个，然后再煎那个鸡蛋是吧？煎啊，对，煎培根，然后再煎鸡蛋，还有西红柿。OK。这是个新的方法，这样煎的啊？本来就是这样煎的。是吗？确定吗？本来就是这样煎的。OK。在家也是这样吃。OK。可以尝试一下。我第一次这么吃。好丰盛啊！早上都是蔬菜很多啊，还有黄瓜、牛油果。哇塞，在这帐篷里发现蜘蛛了。好奇怪的一个蜘蛛啊！像小蚂蚁似的，长腿，红色的。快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早上这个营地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很安静的一个营地。昨天有个摩托车手住在那边，啊，独自出来旅行的人还是非常佩服的。像这种地方还是比较荒野的啊。戴维大厨的那个饭应该差不多了，我们去看一看。哇塞，好漂亮啊！这个，你有放什么佐料吗？什么都没有放啊，准备放盐和胡椒。盐和胡椒。哇塞！OK， 可以吃了。本来早上是不饿的，然后看了戴维做的早餐又饿了，色香都可以了。待会儿咱们尝尝这个味道怎么样啊？
前的阳光重新洒进森林，鸟儿欢快地歌唱，这一切显得格外生机勃勃。远处的麦基洛普斯桥在阳光的沐浴下，静静地横跨在斯诺伊河上，与周围的山脉连成一片，显得格外的壮观与美丽。桥下的河流蜿蜒曲折，伸向远方，如诗如画。好了，我们收拾好装备，就准备离开这个营地啊。这个鸟语花香的营地啊，还是非常漂亮的，有足够的树荫遮蔽我们的露营点啊。所以你如果夏天来这边露营的话，不会觉得非常热。今天的天气也是非常凉快。咱们呢现在在这个 Snowy River National Park 的北边，那我们准备继续南下。因为昨天是北上嘛，今天南下，正好绕一个圈儿。今天大部分的是公路，但是有一部分呢还是走的是些小路。我们今天就拭目以待，看看到底有什么更好玩更好看的风景吧。 Let's go。 Hello David， 早上好啊，我们又出发喽。早上好 Sam， 昨天其实挺累的，昨天从南部一直穿到北部。对，然后今天咱们呢，相当于是从北部再走到南部。咱们今天走的70%应该是砂石路面，然后还有20-30%应该是走的一些小 track， 咱们可以去看看，期待一下。好，没问题。我听说你说的那个 track 是比较难的，对吧？今天没有啦，昨天跟你开了个小玩笑，让你紧张一下。河马地图上我上面没有标，我觉得应该不会很难。今天天气非常不错啊，是个大晴天，23度啊。哇，今天天气超棒啊！昨天到营地稍微下了点雨之后就不下了，今天还是阳光明媚。咱现在如果今天下雨的话，那个 track 难度应该会增加一点点，但是看这个样子不会下去，不用担心了。是的，右手边这边风景很漂亮啊。在这边开车不能分神啊，很漂亮是很漂亮，但是直接就是悬崖。一般风景好的地方都是挺险峻的，就是美景的同时要给你带一点危险。
哇 ，David， 这个农场好漂亮啊！对，农场好大，两边的。那还有这些小池塘啊，点缀的很漂亮。你看远处的山真的很漂亮啊，起起伏伏的森林里面，特别棒，特别棒。对，那个咱们就要进那个山里面了，一会儿。没问题。哇，住在这边感觉好幸福啊！每天看到这个景色真的太棒了。每次看到这种大山都很震撼。对，挺喜欢这种感觉的啊。这就是澳洲的农场主啊。哇，这农场真够大的，这一个个的。咱们这相当于从他们农场中间穿过去，开了条道让我们进山的。没错。这边有牛啊，小心一点啊，慢慢走。好的，收到。看牛会不会给你让道啊？让了，让了。哇，这边很多的牛啊！嘿，这三个正好站在路中间，可以让一让吗？哇，这三个站在路中间哟。好了，慢慢他们就让开来了。哇，这个也要过来了。哦，还有一只啊！哇，还有一只，这里还有一只要下来。哇，他们这边好舒服啊，在晒太阳呢啊，在乘凉应该是。走了，Sam。啊，这路边都是牛的生活在这边呢。咱们这看了一上午的风景，现在下午准备来点刺激的。刺激在伴随着美好的风景结束一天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的。可以啊，我们现在进入这个 Running Creek Track 啊，这个是中文翻译出来挺有个性的啊，叫奔跑的小溪是吧？流淌的小溪。上面写的这个 track 是黑线啊，但是我们看看到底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咱们可以感受一下。目前咱进来以后还算不错啊。我觉得入口这块肯定就很平静，暴风雨之前都是很平静的嘛。但是也有可能它这个地图标的难度不准，也有可能啊。对，等会儿看一看就知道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呢来到这个 track 比较难的位置，大家可以看我眼前这个地方呢，身后啊，开始呢都是一路陡坡向上，但是在上坡之前呢，咱们先补充点能量，吃午饭啊。到了午饭的点了，肚子也饿了。这叫养精蓄锐。先吃点东西。今天中午吃什么呢？炸鸡，烤鸡啊，炸完再烤。哇，真香啊！闻着确实挺香的，还在滋滋滋的冒油呢。享受啊！好香啊！享受完了就要征服那个山头了。这个山都挺高的，挺难的。嗯，它是一路都是上坡，很陡啊。好了，这是第一个上坡啊。这个第一段上坡还是有点难度的，咱们不走寻常路啊，走一条人迹罕至的路啊。我们低速四驱，我实验的使用1档，挂上后锁，应该是很稳的啊。目前没有看到有什么交叉轴，但是会有点打滑。哦，应该用
2档会更好一点，我觉得啊。哇，这一路上坡爽不爽啊？这一路上坡真的爽，一路低速四驱。你低速四驱几啊？1还是2？上坡就正常1。OK， 我用低速四驱2。对，我觉得你的这个1档速度不够吧？对，我1档速度有点慢，而且这个坡很陡啊，这个坡。对，这几个坡都挺陡的，我觉得咱们第一个那个坡，哇，相当陡。对，现在这个坡也挺陡的，要给点油才能上去。对，你刚才走的这个就是很陡。这是一个连续的一个上坡，而且它这个好在就是它虽然很陡啊，但是它每一个坡中间会有一个平台给你缓个劲儿。对，每个大坡有个缓冲区。好嘞，好，上来了。这个真的是，我刚才在下面走路都觉得那个鞋子打滑，好多碎石那种滑得很啊。对，咱们这块虽然说很陡，但是没有像第一个那样那么多碎石，一直车找不到抓地力。哇，这个 track 走完了，虽然很短啊，它这个 track， 但是它那个上坡下坡挺有意思的。我觉得这个地方有点遗憾，就是不能完全走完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啊。我们按照这个计划呢，如果我们要走完的话是来不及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大的一个圈儿，按照这个 track 的难度，如果走那么大一个圈的话，今天时间肯定是不够的，因为现在已经是4点18分了，所以很遗憾，我们只能返回主路，还是挺有意思的。哇，我们现在这个路旁边，刚刚把气打完，从 track 里出来之后呢，我们从下面返回到公路这边了。现在整个旅程呢，整个 Snowy River National Park 呢，我们当然走完了，还是非常兴奋的。但是同时呢，我们也非常的累了，在这里吃个晚饭，算是下午茶是吧？下午茶，对，但实际上已经是晚饭点了。哎，怎么没有死马呢？死马没带，只带这个。啊，是吗？对，哇塞。对，很可惜啊，我觉得加点死马会非常好吃的。死马要被派才正宗啊。大家知道死马是什么吗？David 给大家解释一下吧。在澳洲的 slang 里边有个叫做 dead horse 就是 tomato sauce， 所以翻译中文死马嘛。对，其实就是番茄酱。对，番茄酱dead horse， 听着像死去的马。这个是非常有意思的澳洲土话啊。其实我们平时斯文的讲就叫番茄酱，对，就是 tomato sauce， 不是 dead horse。好了，
这个是我们的常规啊派，太烫了，我把它切一半，吃一半晾一半吧。这个派是脆啊，没有番茄酱就只能吃点这个汉堡酱了。嗯，哇，尝一下，一半汉堡酱，一半原味，可以哦。很喜欢，很喜欢。在简单的下午茶之后，我们打算沿着海岸线的公路前进，寻找可以露营且风景不错的海边营地。虽然时间不早了，也需要花掉我们不少的时间，但是我还是想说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现在已经7点40了，7点39啊。我们还在赶往营地，营地应该很快就到了，还几分钟啊。这个是靠近海边的一个营地，前面这个蓝色就是大海了啊。这个营地还是不怎么好找的。刚才走的条路，谷歌导的那条路呢，是导到别人家门口去了，通不过去的，所以我们又找到这条路，把它导过去了。从这个地方转，可以绕过去。好多只袋鼠啊，这。速度慢一点吧，小心袋鼠啊。对，我不想撞。还有6分钟，看我们这个位置还是不错啊，在这个角上啊。这个营地看上去还是不错啊，不需我们跑这么长的时间啊。这路帮我走慢一点。收到。我的天呀，好多的炮弹坑啊！哦，确实啊，好低啊，这个地方。哇，你上去就知道，好大的坑啊！我跑慢一点。哇，经过长途跋涉，终于到了我们的营地了。前面就是大海，但是这条路好多的炮弹坑啊，全是坑。哇，转过来之后豁然开朗啊！对啊，前面的海看到了吗？看见喽！哎呀，这几天都在森林里转，这看到海，感觉心情又突然变得不一样了。是啊，心情就是不一样啊，真的是豁然开朗。距离很近了啊，1分钟400米，戴维可以第一个去占营地啊，我们去看看。营地已到达。超收，位置怎么样啊？好漂亮啊，这个海。我来了！重要的事情要喊3遍，我来啦！海呢？啊，这里还有座位啊，不错呀。我发现一个很好玩的东西，车轮胎做成的，这是哑铃吗？举重杠。这里就是海喽，从小树林穿过去就是的。
当当，来到大海边喽！我们从丛林穿越到海边，这是非常有意思的感觉啊！比较冷的，感觉就是不一样啊！哇塞！今天准备生篝火啊！我操！好了，我们这个露营点就在这里喽。这个地方还是不错的。其实那个角上还有一个露营点是直接面朝大海的，那个位置上有人了，所以咱们在这里。这边是一个主营地，比较大，大家看，这个位置比较大。哇，天差不多黑了，咱把帐篷搭好，然后准备做晚饭。今天有点累了，戴维累不累？今天？没有，不累，一点都不累。开玩笑，是累，是挺累的。好了，我们一会儿把那个帐篷搭完，然后准备做饭。今天晚上吃什么，大厨？今天晚上煎点牛排，煎点蔬菜。可以。好了，我们篝火的话呢，在这个角落里边生，这边没有风，而且比较僻静一点。咱们在这儿做饭比较安静一点。啊，这边是我觉得这边位当中这个位置算是比较好的。让我吹灭了，让我直接给吹灭了。再来点吧。哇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蜘蛛啊，扁扁的。好大一只，这样看。它不爬的话，看上去好像不大，那其实挺大一只蜘蛛的。你把这个抓着，我去拿根柴。刚才就在我的帐篷里面，打开后就发现它了。这个蜘蛛好大。好了，这个我们旅程的最后一天啊，还是这个位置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最后终于来到了海边，一波三折啊。对，没错。但是就是觉得整个旅程来说，你印象最深的是什么？印象最深的，是走 track 呢，还是美景呢，还是吃的呢？我觉得是走 track。走 track 是吧？还是 track 好玩一些，对吧？你记得咱们在第一天那个 track 的时候，穿越就是特别茂密的一个丛林，对。中间的两个车辙印很深，但是中间草很多。对，中间草长得很高，两边草更高，两边草的感觉比车都要高。对，我当时不是说嘛，我们的车像走在两条那个栅栏中间似的。对，没错。植物长植被啊，灌木长得非常高，然后你那个车幸亏有护甲，所以非常好。幸亏我的车有护甲，不然的话我就要心疼死了。对的，就这次咱们在路上还看见了不少小动物，挺有意思的。那昨天晚上的和我们做邻居那个 possum 是吧？对 possum。对，特别有意思。还有这边常见的袋鼠，但是这边 emu 是很少看见的，在维州很少看见。维州几乎没有 emu。对。然后还有蜥蜴是吧？很多的蜥蜴，今天看到一只很大的蜥蜴。我在路上看到一只小，特别可爱。对，我觉得旅行就是这样，就是你以放松的心态，
然后去看一看澳洲的土地，我觉得这种是一种比较愉快的一种心情啊。对，没错，就是很舒服。其实出来，对，去看一些不同的风景。对，所以你需要一辆越野车带你去一些其他车带你去不了的地方。对。好了，大家可以听这个滴滴答答雨声啊，这个非常不走运。咱们这个篝火升起来，本想搞一个大餐，结果下雨了，看我这头发都淋湿了外面。然后现在有什么好想法呢？吃泡面吗？真的要吃泡面了吗 ？David， 真的要吃泡面了吗？不吃了吧，直接睡觉吧。我好饿呀！可以吃泡面啊，我觉得泡面也不错。来吧，只能煮泡面了。毕竟已经是没带表，已经是晚上时间了。已经晚上10点了。所以吃个宵夜，泡面也不错。好吧，来吧，那就吃泡面吧。好期待的 David 的叫牛排又没了，哎呀，好不开心啊，David。哇！我要尝试一个新吃法，给自己泡面放一些海苔。希望不是黑暗料理。知道现在几点了吗？澳洲天黑了，起码是9点钟以后了，所以天黑这么久了，已经快10点钟了。今天的泡面是日式猪骨纯面。还有红烧牛肉，你想吃哪个？我都可以。这有什么深夜的炸弹？深夜的炸弹。哇塞！我看饿了，我去吃饭了。你去救你的蛋吧。可以，还可以啊。哇，你的面看着很棒，不错啊。
4天3晚的旅程就这样很快的结束了，还是有点依依不舍的啊。咱们收拾好帐篷，收拾好营地之后呢，我们就准备离开这里了。这边景色非常漂亮，是不是，戴维？特别漂亮，那边就是海，海面上还有一些野天鹅啊，对吧？对，有黑色的天鹅，一群一大群，对，他们很悠闲在那儿游弋着啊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呢，请千万别忘了订阅。如果你想购买澳洲越野改装件和那个露营装备的话呢，请去我们淘宝店看一看。我们下期节目呢就不见不散，拜拜，拜拜。Sam， 这次旅途多亏这个大宝贝儿了。